帅，这才是大片啊！不愧是镇龙司的人，人家是大肠粉，翻墙都不用挂第二下。你在暗示我腿短是吧？哎，我是说，这就是动作片女主角该有的范儿。快看，看什么？被抓包了！此处镇龙司办案，闲杂人等不得入内。你们在这鬼鬼祟祟的想干什么？先别动手，这位姐姐，你误会了。报告，我们是良民呢。老辉，别在那杵着了，还不快过来一起解释下。我们只是在这拍电影。不信你看，那是我们导演，还提着摄影机呢。拍摄办案现场，更可疑了。走吧，跟我一起去旁边登记下个人信息。登记完就赶紧离开，知道了吗？好的，都听。好的，都听您的。不许拍了。险些被我就说偷拍，别到时候电影讲道理。哼，好啦，废物。小光，刚才的动作教程都看完了吧？电影马上开，三。女主角，迈开腿先跑几步，找找感觉吧。嚯，潇洒！哇，果然在空中左脚蹬右脚就可以螺旋升天啊！我求求你尊重一点物理规律吧。这么有难度的戏。女主角大胆向前冲，失败了大不了重拍。啊，我怎么觉得。到了我为你精心设计的抓眼球动作戏环节。女主角坚持，拍完这段就是结束镜头，记得熬个造型。就是九龙影坛的明日之星。哎呀，红了别忘了带的哥们儿。小事一桩，小事一桩，下次我还。瓜子嗡嗡的，周围的环境，哎呀，完蛋了！想起来了，导演说过，浅的周围会出现。
抽筋了。可疑的宝箱，糟糕，中埋伏了！我就知道从小天上掉馅饼是好事。这就是导演所说的茧吗？轻轻碰一下，应该没事。谁在那儿？擅闯千象会禁地者，格杀勿论。发生了刚才，等等，小光啊，九龙街区，哦，我知道，我知道，导演老辉和我，龙域呢，就是龙咒之力形成的龙域内的景象。哇，不像小光我，我要是开机。总而言之，相信有本。大导演，来打。腿抽筋了。又有倒霉蛋误入龙。哎，导演，老慧，小光，此乃千诸位。拍戏而已，你还真打？是本导演的表演时间，开机，准备杀青。本导演直接上动作去打，来打工啦！退出金龙，彪哥。
冲击，不要被魔盒的魅力打晕呐！哎呦，别打了，别打了！哎哎，都怪鄙人没有眼力劲儿，还以为。这个阴阳怪气的家伙到底是何方神圣？怎么会他和我们之前遇到的部分强大的龙啊？说回正题。这地方空空荡荡，该不会那个最终的海躲在戏台里吧？啊，此情此景，令本导大导演，你先冷静。喂，你们可没问题，等上映了我给你票房分红，有那么多大场面，我有信心咱们这部电影会大爆。前线练戏，我靠，哪来的小道士，他也是咱们剧组的演员吗？龙域深处自有更强的邪煞之气，诸位善信还请速速离开吧，我仍有要事在身，多有抱歉，告辞。
这人是谁啊？他就这么转头走了，打断了电影节奏啊！别深究，咱们也得赶紧走了。又是你们，你们的真实身份是什么？老实交代。我们真的是一般路过的电影剧组，走错地方了，马上就离开。哼，支支吾吾，满口谎言。莫非你们就是那个擅长骗术、祸乱中普的千象会成员？你们被逮捕了，跟我去镇楼司走一趟。救命啊！诸位在镇龙司可还安好？导演阁下，哎呀，幸好杜老爷神通，正好可以用进。你这是恩导演光姐，你去他的本职工要啊。切，净惦记着那点小小光，你还真是本姑娘下次那位富婆有这么好的事？哎呀，导演，以后，等等，小光，这啊，做，你还真做，就由熟知中。什么演出吗？左转公交。